什么没关啊？不会是出门的时候忘了吧？就是清河，腾心，我可以给你解释。站住！你也喜欢看这个清河呀？什么时候回来的？这次薄荷的女主角长得跟你简直是一模一样，侧脸看过去简直就是同一个人。大神，你说我们是不是特别有缘分？我以后可以多跟你分享我的生活吗？在你心里他只是好朋友吗？也许他这么做是因为对你有别的感情吗？大神晚上好，看到我的 ID 了吗？从今天开始我就是清河唯一指定女友了。大神，你不知道偷猎是违法的吗？为什么要做这种事儿？你偷偷猎走了我的心，大神，你就是我活着的光，你就是人间丘比特，一箭射中了我的心。清河大神，清河大神，清河大神，清河大神。同学，别动！爱奇艺 ，Strange Name，Amazing Shows。爱奇艺。